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可以看到背景又变了，这是我在上海第4次搬家。在魔都呢，能够找到各方面都契合的房子真的不容易，搬家呢又是一个特别透支的事情。好在现在已经大致收拾好，没了之前临街的噪声和每天开门打麻将的阿姨，睡眠质量都好了很多。这个是到新住处后拍的第一个视频。最近的天气啊，不是高温就是下雨。我作为一个大油皮，这种温度让护肤的乐趣都少了很多。好在我在选护肤品的时候呢，一定是要满足质地清爽好吸收的。这也是在之前的视频中，即便多次涂抹很多护肤品上脸，也不会觉得让我有负担的原因。那今天就来聊一聊我最近在用的产品以及我的搭配思路。夏天油皮的角质肥厚问题呢，就是护理的一个重点。有一段时间没有在用的 Glaturn 的2%水杨酸化妆水，作为无包裹水杨酸的天花板，确实用起来会有些刺激，但非常适合油皮在皮脂非常旺盛的季节来定期做清洁。我都是照镜子的时候发现我的毛孔有点太堵的时候呢，就拿它擦拭疏通一下，不会用的很频繁。介于这款旧版呢已经停产了，也可以选择他们家的另外一款亮白提升液，它是这种按压直接出水的设计，取用非常方便，里面含有壬二酸的衍生物和烟酰胺，它的清洁效果呢也不错，但是呢没有它刺激。奥宾雅思系列出的去角质面膜，日常护肤其实需要少摩擦来避免火火，但是奥宾出的这款呢很好用，有点像软泥面膜和去角质凝胶结合起来做出来的一个产品。使用过程非常的温和，几乎没有刺激感，而且它非常好洗。作为雅思标准好闻的香氛，是一款贵妇一定会喜欢的清洁产品。当然，这些带有微去角质功能的产品呢，不要在同一天内同时使用。我一直很喜欢水前基底精华，其实也算角质养护。最近在用的呢是这2款。On Beige 的外观呢，其实真的很像复古香水。非常高级的调香，充满了成熟优雅的女性气息。作为阿鲁宾最顶级线出的基底精华，它的定价倒是没有很离谱，质地呢很讨好油皮，甚至于比Equilab还要清爽。On Beige 呢就是主打细胞修复的，用到了包含阿魏酸在内的3种植物酸，虽然也有柔软角质的作用，让你的皮肤啊变得光滑透亮，更多的还是针对细胞层面的活化修复新生。它上脸呢其实没有出现 Equilab 即刻的那种透明感，抗衰呢又是很难短期看到效果的，所以网上又关于不少它用了没效的评价。只是作为一款贵妇产品来说，它的包装它的肤感我觉得都是完全符合的，用起来非常的享受。发现奥乐比斯的这款基底精华呢，其实是在他们家买美白精华和防晒的时候注意到的。这种比较典型的日系性冷淡风的包装，也没有什么香味。因为背靠 Pola 集团，你可以理解为奥乐比斯算是无油版平价的 Pola。年轻油皮其实在他们家可以找到很多好用的单品。这款基底液虽然无油啊，但它并不是一款主打清爽感的精华。凝露的质地上脸是伴有润感的，只是呢这种润感不会让你觉得油腻，吸收后马上嘭弹饱满的感觉。这种充盈感呢会让你觉得毛孔会有一些淡化的效果。我是一个大油皮啊，所以并不会出现在空调房里面皮肤还觉得干燥的情况，所以夏天来用它滋润度的优势呢就没有凸显出来。我觉得可能秋冬用起来会更好一点。最近在用的涂抹化妆水呢是这3款，之前介绍过的珀莱雅控油水快空瓶了，它和旧版的爱茉莉绿茶水一样，大量上脸呢能够很快让皮肤呈现透明感。我之前提到它使用之后呢会有一点点收紧感，但随着高温这种感觉已经完全没有了，只有清爽感，好像你的皮肤喝了一杯凉茶一样。虽然它的营销很大，但是并不妨碍它成为今年夏天最亮眼的舒缓控油化妆水。之后我会叠加 SK2 的神仙水来进一步强化皮肤的通透感。科颜氏的阿魏酸化妆水，很早之前呢在红薯上看过一篇图文，当时就种草了，然后就用图在某宝上搜了一下，是只有1家代购，就是正常价。再次注意到它的时候呢已经开始清仓了，几十块钱就能买到。它是这种双层的水油质地啊，混合之后呢它的质地呢依旧是油感明显，但是它上脸呢却意外的很水感，而且吸收很快。因为没用多久，除了用完之后皮肤立刻变得柔软之外，暂时没有感受到其他有什么特别。风油精风格的调香不算好闻，但是会给人感觉很宁静。从肤感上来说，我觉得干皮会更加喜欢。我这个油皮在空调房里晚上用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瓶用的角鲨烷做的油脂，在融合了阿魏酸、乳酸和水杨酸，可以很温和的去剥脱角质，加上它的这种玻璃瓶身啊，让我想到了蓝妹的那款酸水，只是对比这款价格真的可以随便入。高温下我基本上就是叠加精华就 OK 了，不太会用到乳液跟面霜。之前介绍过的占美亚紧致精华，
我还蛮喜欢的。前段时间清仓呢又回购了2瓶。我会一下子按压4下，主要集中在中下面部把它平铺开，然后马上再按压2下，在嘴角跟法令纹处重复铺开。这个时候脸上呢就会有蛮多的精华，可以用这种刮痧板来做一个淋巴收紧的动作。如果你和我一样容易早上起来浮肿的话呢，推荐你用这个精华。对于敏皮来说，选择胜肽这种比较温和的抗老成分更适合打持久战。Revision 的这个7胜肽精华，蛮多博主在介绍它的时候讲的比较夸张，我觉得它是有效的，但就是护肤品的层面。虽然它们2个呢都是主打胜肽，质地也都是清爽好吸收，但是 Revision 的收紧感呢会比战美亚来的更明显一点，毕竟它的价格也贵了很多。它小小一支只有15毫升，所以我通常会把它当做眼部精华来使用。吸收完你会觉得眼周是很紧绷的。BTG 的视黄醇阿魏酸焕肤精华，它是一款白天可以使用的视黄醇精华，即便你没有用过视黄醇，初次用它也不会有刺激感。我觉得它比较适合容易暗沉和有色斑的肌肤，加上它也有抑制皮脂的作用，所以它算是一个蛮百搭的抗老精华。我在熬夜之后呢会连续用几天，它的这个质地啊看起来像融化了的太妃糖，但实际上上脸呢水感带着丝滑，它吸收完呢也是有紧绷感的，而且还会有些许的这种粘连感。后续叠加乳液型的防晒呢，可以解决这个粘连感的问题。妮维雅的630美白精华，光影精华很火的时候一起入的，最近才打开开始用，因为它是直接作用于表皮底层的黑色素，所以一定是清爽的爽肤水之后第一步直接用，不然呢会影响它的渗透。挤出来呢是乳液状，但是不是那种稀稀拉拉的乳液，是比较有体积感的。它的这个水油比呢把握得很好，上脸的肤感非常的舒适，推开延展提拉就吸收了，皮肤会立刻变得很有光泽。它的质地呢还蛮让我意外的，因为备受瞩目的优色林在改版过几次之后，质地还没有它好。对了，它很香，如果你接受不了欧洲浓烈香氛护肤品的话，就不要选。斯美凯的美白精华 3.0 已经出来很久了，但是我的 2.0 还没有用完。虽然它挤出来是这种看似很厚实的乳液，但其实推开算是比较轻薄的，有滋润度，但是并不厚重。当我作息不太好，心情也不太好，压力比较大的时候的黄褐斑呢就会比较明显。这个时候用它呢，斑就能淡化一点点，虽然非常的些微，但是是能够看得出来的。我的黄褐斑呢属于比较浅的程度，隐匿在皮肤底层，你会觉得这里好像打了一点点阴影，不细看不明显。但是当我状态不好的时候呢，这个阴影感呢就会加重。所以啊，淡斑精华如果有效果的话，你是能够感受到的。之前我做了控油产品的合集，在评论区被反向种草了野兽代码的吸油精华，它的第2代瓶子我觉得美了好多。现在国货的设计呢是越来越好看了，几乎所有的控油产品都会用粉末来达到控油效果，那么势必呢就会有搓泥的问题。而这瓶在涂抹的过程，包括你整个防晒全部涂抹完都不会有搓泥的现象，和我之前用过的西悦控油乳一样，它的质地呢用起来很舒服。而西悦呢基本上不太控油，野兽代码呢是真的可以控油。我看到有博主说它可以达到8小时控油，我觉得这是不可能的。但是在我这么油的脸上，1个小时不太出油还是能做到的。对于闷热夏天的这种温度，1个小时不出油，我觉得已经很好了。当然我的用量也会比较大，我会一下按压4下，所以这瓶呢也快空瓶了。它的调香呢是柠檬精油混合一些草药的味道，就很东方。我希望国货在控油这块呢可以越来越卷，因为这好像是在国外也没有很重视的赛道。精华呢有点多，但是并不会同时上脸。通常主功效的精华搭配2个就可以了，像白天我会用控油的精华加抗氧化的精华，晚上呢我会用美白精华加紧致的精华，然后再在斑点处局部去使用单斑精华。其实精华的搭配呢就好像调酒，只有不停的尝试才会找到你自己真正喜欢的。最后是油皮绕不开的散粉，想介绍一下西悦的这款空气散粉，它是我买的第一个国产散粉类的底妆，白天跟晚上呢都能使用，可以当做晚安粉。它的包装其实设计还蛮日系的，我买的是紫色款，它可以综合我们脸上的黄气，有明显提亮的效果。粉质呢其实算蛮细的，然后也有不错的控油效果。这个粉盒非常轻，里面自带镜子，理论上它是可以随身携带的，不过我觉得它还是太大了，比较薄的粉饼携带会比较好。虽然我本身是不太喜欢用粉底的，但是我最近把之前介绍过的资生堂礼拜大陆的这个粉饼拿出来用了，这个粉饼好像也要停产了。在这么热的季节
节，粉饼呢既能控油又能快速上妆。只是有一点需要注意到，如果你使用油色粉饼的话，一定要搭配定妆喷雾，这样才不容易脱妆。已经很久没有录长视频了，其实后来即便换了工作，我的整个状态一直都是起起伏伏的。因为在上海这个地方，你不太可能轻松的活着。虽然我并没有在镜头里特别去表现出来，甚至于我被大家说状态不错的那个视频，就是在当天老板 PUA 我之后录的。我觉得可能现在对于我来说，这个事情已经没有什么大不了的。生活有的时候呢，就像不听话的皮肤，需要一点耐心和正确的护肤品来安抚。当你累了，就给自己去放一个小假，总归有办法能够好起来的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就请点赞并继续关注，感谢你的收看。